开始之前，我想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大家觉得要先学 HTML 还是资料库？如果你懂这些名词的意义，应该会觉得这个问题很奇怪吧？不过这是真的有人私讯问过我的问题，这让我发现很多人其实在不懂各个技术扮演什么角色、具有什么功能之前，就想要开始着手学习了。这就会造成东学学西学学，最后还是什么都不会的状况。所以今天的影片我就要来厘清这些东西，解释一下前端、后端、资料库这些名词到底是什么意思。看完这个影片，你就会了解什么是前端，什么是后端，什么是资料库，以及你到底需要学什么了。我们先用一个例子来带入。假设我今天手机上下载了 Twitter 这个 App， 它的大小有100多 MB。打开之后呢，你就可以在上面执行登入、看其他人的贴文等等的动作。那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登入以及看别人的贴文这些动作是如何完成的呢？如果你要登入，代表这个 App 需要知道你的账号密码，它才能检查你输入的账密是不是对的嘛。那如果想要显示一个新的贴文，代表这个 App 必须要在某个地方存有这个贴文的资料，才有办法显示出来。那么，难道当初下载的那100多 MB 就包含了你的账号密码，还有世界上所有人的贴文吗？当然是不可能的啦。很多人应该已经知道，在我们使用这个 App 的过程中，你手机上的 App 是不断的会在网络上下载资料的。比如说，你想要看到最新的贴文的时候 ，Twitter 的 App 就会去跟他们的伺服器抓最新贴文的资料，抓到之后才会显示在你手机的荧幕上。那么确切来说，这些资料是从哪边来的呢？答案就是 API Server。我们通常都把这部分称为后端。在这个例子中，一开始下载了100多 MB 的 Twitter App 就是我们的前端。那前端做的事情就是负责显示使用者界面。这个过程中会需要与后端沟通，对后端发出请求，也就是 request， 取得需要的资料并显示出来。而后端做的事情就是根据前端所发出的请求，负责处理应用程式的运算与逻辑，并提供前端所需要的资料。那我们再来看一次查看最新贴文的流程。我们打开 App 之后，想要看到最新的贴文，这时候手机的 App 就会发出请求，跟后端的 API Server 请求最新贴文的资料。这时候后端就会准备好这些资料，并回传给前端。那前端把这些资料显示在荧幕上，所以你就可以看到这些贴文了。看完这个例子，前后端的概念应该清楚很多了吧？不过还有一个部分没有讲到，就是资料库。在刚刚的例子中，既然后端能够准备要显示的贴文资料，那是不是代表所有使用者的贴文都存在后端呢？不然怎么有办法拿到这些资料？如果用户数量非常少的时候，的确把资料都存在后端的机器上，或许是可行的。但是当资料量越来越大，在后端保管这些资料就变得非常困难。除了难以制定一个好的管理格式之外，也会有效能上的问题。因此，我们会有另外一个地方单纯负责存放资料，那这就是资料库。资料库会对资料的存取方式做优化，所以就算资料量非常大，也可以有效率的读取你需要的部分，也会让资料的维护跟备份更加容易。所以在刚刚最新贴文的例子中，资料库可能就会有一个表格，存放所有使用者的贴文资料。在后端接到前端的请求之后，其实会从资料库取得需要的贴文资料，之后再把这个资料传回给前端。到了这边，大家应该已经理解前端、后端资料库个别是负责什么工作了吧？看到这边，你已经看了一半的影片。如果觉得这支影片不错，对你有帮助，记得帮我按一下赞，这样演算法才会推荐给更多的人。我们再来看看前面提到的登入的例子的流程，看完之后应该就会更清楚整个流程了。当我们要在 Twitter App 登入的时候，会出现需要你输入账号密码的画面。在你输入账密之后呢，前端的 App 就会把你的账号密码的资料传到后端。这时候后端就需要检查账号密码是否是正确的。那这样要怎么检查呢？
在资料库中会有一个表格是储存所有会员的账号密码资料，因此后端就会问资料库有没有一笔资料账号是符合使用者输入的账号，没有的话，当然登录就会失败了。但是如果有呢，就会把这笔资料抓出来，然后比对密码是否是正确的。如果是正确的，后端就会产生一串文字传给前端，拿到这串文字之后呢，就成功登录了。前端就会进入 Twitter 的使用界面，这串文字我们叫做 token。关于 token 是如何运作的，我会在之后的影片再做介绍。OK， 现在大家应该已经完全理解前端、后端以及资料库各自的功能了吧？不过刚刚我说的例子中，前端指的是手机的 App， 但是前端不一定是一个手机 App， 它可以是一个网页，也可以是一个桌机的程式。例如 Twitter 本身也有网页版，打开 twitter.com 之后，浏览器一样会下载前端的程式码，包含 HTML、JavaScript 跟 CSS 到了你的浏览器上面。这些东西一样是负责显示界面的，而使用过程中，这前端的程式码一样也会去跟后端的 API Server 请求资料。接下来我来介绍一下前端、后端资料库通常会用哪些工具来实作。以前端来说，如果是网页的方式呈现，就会用到 HTML、CSS 以及 JavaScript。为了让开发更方便快速，现在又出现了一个 JavaScript 的框架或者 library， 像是 React、Vue、Angular 等等。如果是手机的 App 这种方式，通常就分为 Android 跟 iOS 的 App。Android App 通常都会使用 Kotlin 这个语言来写，而 iOS 则是使用 Swift 这个语言来写。不过现在又有一些跨品牌的技术出来，例如 React Native 跟 Flutter， 使用这些东西就可以只写一次程式码，就完成 Android、iOS 甚至是网页版的 App。至于电脑版的应用程式，则有 Electron、.NET Core 等等的选择可以使用。以后端来说，基本上大部分的程式语言都可以拿来写，不像网页的前端只能使用 JavaScript。当然，每个语言都有它的优缺点。这些比较常见的语言包括了 JavaScript、Golang、Java、C#、Python 等等。每个语言也都有各自的框架，每个语言跟框架都有各自的优缺点。不过基本上架构上跟功能上都不会差太多。精通一个之后，要学其他的也会容易不少。那最后就是资料库，资料库分为 SQL 跟 NoSQL， 而 SQL 有 MySQL、PostgreSQL、Oracle 等等 ，NoSQL 则有 MongoDB、Firebase、Redis 等等。回到一开始的问题，到底要先学 HTML 还是资料库？大家看到这边应该知道这个问题为什么很奇怪了吧？ HTML 跟资料库功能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拿来比较是非常奇怪的。而且专精前端的工程师也不需要接触到资料库的部分。如果你专精在后端，也不一定要碰前端的东西。不过重点是，开始学习之前，先了解你在学的东西具有什么功能，在整个 technology stack 中扮演了什么角色，才不会花了很多时间学习，却不知道自己在学什么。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如果觉得这个影片还不错，对你有帮助，记得帮我按赞、订阅，然后分享给大家。那我们就下支影片见，拜拜。